时代在召唤。Hello， 大家好，我是馆长。那话说我在听到中国首部本土怪兽电影这样的噱头时呢，我的内心是激动万分。那这期烂片不是电影解说啊，有素材了。那真不是我歧视，因为首部呢往往就意味着开拓，而开拓就往往意味着不成熟，本土呢则意味着这是个舶来品，那进一步加大了它的难度啊。那基于开山之作不是神就是粪的原理，那这部片子选是的。今儿个呢给大伙带来的这部号称中国首部本土怪兽电影的片子啊，它名叫大雪怪。那影片啊以一段类似于 VCR 拍摄的桥段带入，给了观众以下几个信息：我北极快跑。原来啊这女主一行人呢开着车来到北极考察，那突然啊就发现地磁地热都不正常，还说什么可能导致物种基因变异，那耿直的令人心酸呀，那就差说马上就要蹦个啥基因突变的奇怪生物出来了。好吧，那咱们就姑且接受这个北极考察不开啥破冰船光开个车的设定，那就穿个皮衣套个围巾在北极浪的设定我也忍。那你这皮衣都不肯扣扣是什么意思呀？你是多看不起北极呀？然后呢奇怪生物就蹦了出来，一个巨大的巴掌就打翻了车。那正在我忧心全片就这么一个爪子的时候，我看到了怪兽的面部模型，我坐稳了。那不管这片之后的剧情如何值得吐槽，这个特效打打出现还是没问题的。哼，你看这水汪汪的大眼睛是不是还挺萌？那被拍了一巴掌的车队啊，全队就活了女主一个，就此呢断了音讯。那镜头啊也猛地转到了男主这边。那导演呀给主角安排了一波小混混到店里偷货被爆锤的戏码。那大概啊也透露了几个信息：有钱、古董大咖以及我超猛的。那紧接着呢就有一个胖子领着女主的领导来找男主出山帮忙，原因嘛，女主是他前女友。那也许是古董店老板胖子出山之类的比较眼熟，那戳中了我不知道哪个点，于是后面的对话莫名其妙被我脑补成了这个画面。吴邪你开门呐，你有本事偷人你有本事开门呐。我吴邪就是死外边从这跳下去我都不会给你开门的。没有别人出事了。我们啥时候走？那个剧情的大致发展就是这个样子，大家呢可以把男主跟女主带入其中就可以了，毫无违和感。然后一行人呢就在车上交接了一下情报，比比叨叨一大堆啊。那最后呢靠一张照片得出了女主被不明生物袭击了的结论。那你们之前在叨叨啥？那话说女主五天前被不明生物袭击了，你们这会儿过去大概还能赶上个热乎的翔。好吧，那剧情当然不能这么演了。那这雪怪啊是中立善良的，压根儿就没打算吃了女主。那男主这边不知道啊，然后男主一行人呢就来了女主失联的地方。那话说失联都五天了，你直接给报个烈士就得了呗，还过去干啥？还有你们这个北极绿化做的挺好啊。那接下来老长一段无聊剧情就在讲男主怎么解谜，怎么带领大家脸接飞龙，硬生生的呢是给拍出了抖抖的感觉。而他们再次找到雪怪并攻击以后呢，就进入了本片烧钱最狠也最为高潮的一个部分，也就是雪怪猛锤主角团。那至于他为啥锤主角团，说出来你可能不信，是主角先动的手，你也可以理解嘛，是不是？那要是换你正吃饭的让人锤一下，你脾气也好不了，是不是？那个咱得讲理啊。那之后啊雪人很生气，后果相当严重。那由于雪人吃的是鲨鱼，又在众目睽睽之下挂手臂上猛嚼，所以呢我决定给这种鲨鱼起一个名字叫做鲨臂。那总之啊没能安安稳稳吃鲨臂的雪人呢轻松团灭了主角团。那主角一醒来发现自己搁原始部落了，女主也在这儿。那一番说明以后啊得知这部落啊信奉大雪怪，那大雪怪啊是个好怪兽，那只吃鲨臂不啃人。金刚骷髅岛吧这是。那另一头女主的上司呀也确认了大雪怪的存在，而且啊不知道在哪知道了大雪怪的血啊可以做万能疫苗。那身兼邪恶组织身份的他当即跳出来哈哈大笑，别问问就是我笑雪怪少智野人无谋，如安排一对沙币在此我等岂不一败涂地。然后他就被拐进了沙币栖息地。是的，这哥们儿啊杀进部落威逼人家女酋长带路找雪怪，那结果啊被女酋长给拐进了沙币栖息地。哥人生建议以后笑的不要那么早好不好。那最后呢自然是好不容易干掉了沙币的反派被主角团伙同部落和大雪怪猛敲击地啊，相当的套路，但是不打紧，因为这个部落的妹子母女仔饭真香。哎，那虽然这片被无数人吐槽剧情和特效，但是怪物的模型啊做的着实不错。那也许是经费问题，那本片最大的遗憾呢就是这大雪怪啊没多少镜头也没咋动。那建议啊改名成雪怪笔记和部落的女人们。开个玩笑。那总之不论如何呀，作为国内首部怪兽题材的电影，那虽然其剧情特效都颇受诟病充斥着硬伤，但是呢这都不影响我们捧个人场并期待国产怪兽电影的新发展，毕竟网博又不要钱。不好意思，我接个电话。喂，什么？
那部大雪怪要优酷会员。大家就当我刚刚什么都没说吧。影片到这儿就结束了，各位父老乡亲，您看完了视频要是觉得还不错的话，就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关注评论一下。我是馆长，咱们下期再见。如果各位观众老爷觉得还可以的话，请不要害羞的关注吧。什么？你就这么走了吗？不收藏一下吗？不关注一下吗？下次找不到了哦。